每天一道家常菜之西红柿炒鸡蛋。西红柿炒鸡蛋到底是先炒西红柿还是先炒蛋？这个问题探讨了半个世纪，今天我就把详细做法分享给大家。打上花刀的西红柿，用开水烫一下，更容易去掉外皮。再改刀切成小块，锅中油热，先倒入5个鸡蛋液。我每天都在分享做菜小技巧，留个关注吧，方便以后不会做随时查找。迅速的滑熟滑散，盛出备用。锅留底油，蒜片炒香，再下西红柿。加1小勺盐，这样能更快的炒软，炒出沙汁才会更好吃。再下炒好的鸡蛋，加生抽、鸡精、白糖，煮开后撒上葱花即可出锅。浓浓的番茄汁包裹的每一块鸡蛋，简直又香又下饭。